家里人出来不吃海鲜，我真的想不到能吃什么了。就在白石湖这一块，给我们推荐一家吃海鲜很平价的地方。我身后这家大排档，他们抖音上198能吃上一大桌，你和你的家人应该够吧？就正正摆在我面前的这个海鲜大餐，就是我要说的，整整是8个菜，而且它有海鲜粥在里边了。我觉得一家人啊，4到5个人都是很合适的。这么一桌海鲜套餐，人均30-40，我觉得是很 OK 的，因为这些海鲜都是不收取加工费，还有这个开台的费用的。最主要的是这些海鲜都是生上了，看到吗？它是鲜活的，然后等一下就是现蒸放进这个蒸汽锅里边。除了海虾，还有扇贝、金枪鱼都是一整条的，还有海螺呢。最爱的就是这个海鲜包了，各式各样的海鲜都有哈。靓仔靓女都会爱的荷叶蒸鸡哦。如果吃海鲜碰巧想试一下刺身啊，那这个象拔蚌也很给的，有套餐的。看他们家这人气都知道，他们家吃海鲜是没错的了。这波等啥直接冲！